你告诉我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咳嗽。可是从我刚才看的好像很像还是在那个华人特区啊。华人特区，我站在一个不是太高的柱子上面啊，实际上很远很远的地方啊，大臣也站在一个柱子上面啊，大臣是真的在上班，他是叫我练练手的，大臣在很远的地方啊，然后他叫我练练手啊，在灵魂拉过去啊，然后就不过那边冷风的冷到那是真的啊，冷到是真的也就先练一下子，最后的那个未来啊，要把这个控制权要交给我，所以现在要叫我模范练练，哪怕练练手势也在练练的是这个意思，也就是站在那边冷了，冷引起的哎，好好这样